5年前，我嫁给了打野。那时候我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幸运的女人。他温柔体贴，有一份稳定的工作。我们在不算宽敞但温馨的房子里过着平静的生活。我辞去工作，成为专职主妇，每天为他做早餐，晚上等他回家。日子虽然平淡，却让我感到安心。直到几个月前，打野的父亲，也就是我的公公，突然搬进来和我们同住。公公原本经营一家小公司，因为经济不景气倒闭了，走投无路之下住进了我们家。从他进门的第一天，我就隐隐感到不安。他说话总是带着居高临下的语气，对我的家务挑三拣四，特别是他那双眼睛看我的时候，总让我觉得不舒服，像是在评估一件物品。我试图忍耐，为了打野，努力维持着这个家的和谐。可夜晚，当我和打野亲密的时候，隔壁房间里公公的存在像一根刺，时刻提醒着我，这不是只有我们2个人的空间。那晚，事情开始悄然失控，打野像往常一样跟着我的地。我努力压抑着声音，生怕被隔壁听见。可事后，公公却突然出现在客厅，带着醉意和一种意味深长的笑容，说我们声音太大，让他睡不着。那一刻，我的脸颊滚烫，低着头不敢看他，只能傻傻站在那里，脚趾狠狠抠着地板，想抠出一条缝钻进去。可公公越来越大胆。那晚，我和打野难得想好好亲近一次。可就在我们渐渐进入状态的时候，门缝处忽然闪过一道黑影，我猛地一惊，所有的兴致立刻荡然无存。我退缩有点口渴，匆匆披上睡衣，轻悄悄走出房间。厨房里灯光昏暗，我刚走进去，就看见公公站在阴影处，一动不动地望着我。那一刻，我的呼吸几乎停滞，后背瞬间起了一层寒意。大晚上，你站在这里吓什么人啊？我压低声音，带着明显的怒意和惊慌。公公没有立刻回答，只是用一种近乎怜悯的语气说，妮娜，你们晚上那么热闹，我这个老头子在隔壁，觉得睡不好，翻来覆去，心里难受得紧。他顿了顿，继续说道，你是不是该补偿补偿我？我当时完全没反应过来，茫然地问，补偿什么？公公的目光直直地落在我身上，声音低沉却毫不掩饰，我想让你帮我解决一下，不管用什么方式都行。我下意识地摇头，声音颤抖着，不行，这怎么可以？可公公却低声哀求起来，语气里带着一种让人难以招架的委屈。最终，在他近乎纠缠的苦苦哀求下，我向他伸出了援手。我用了最简单也最原始的方式帮他解决了。那整个过程，我低着头，眼神躲闪，不敢看他一眼，心脏跳得几乎要冲出胸口。第二天早晨，我和打野正在吃早餐，时针已经指向8点，公公的房间却依旧安静。打野让我去喊他一声，我推开门，公公还躺在床上，一看到我便低声说，妮娜，我这儿又难受了，你能不能再帮我解决一下？我心头一紧，压低声音道，现在不行，打野还在外面等着呢。可他却露出一副可怜的样子，苦苦哀求。我心里又气又无奈，最终还是心软，再次伸出了援手。没过多久，门外传来打野的脚步声，我瞬间吓得心跳如鼓，脸色煞白，手忙脚乱地假装整理被褥，嘴里的吞也不是，吐也不是，整个人如坠冰窟。公公却若无其事地坐在那里，还点起了一支事后烟。晚上，老公突然兴致勃勃地要给我按摩肩膀，说我最近做家务辛苦了。就在我俩嘻嘻哈哈的时候，公公又像个鬼一样出现了，把我俩吓了一跳。他说准备出去散会步，
还意味深长地看着我说了一句：待会儿见，看来今晚又要被折腾了。这之后，公公开始频繁地找机会接近我，我发现自己越来越擅长伪装，在打野面前是温柔体贴的妻子，在公公面前是沉默顺从的儿媳。我开始深刻地感受到，这个社会对女人的要求是多么残酷。我们被教育要隐忍，要顾全大局，要为家庭牺牲。可当我们真的这么做时，却发现自己成了别人欲望的容器。我恨公公的蛮横，也恨自己的软弱，更恨这个把女人困在家庭牢笼里的现实。后来我发现自己怀孕了，打野高兴得像个孩子，以为那是我们的爱情结晶。可我知道那很可能不是。那一刻我心里只剩下深深的愧疚和荒诞感。